他们来自世界不同的地方，以不同的职业谋生。我喜欢设计衣服，这是一种雕塑，一种语言。很多的品牌，他叫你蹲下，你就蹲下。他们各自有着目标和梦想，将来能够开一间很好的服装店，想减轻父母的压力，然后就出来了。然而，他们的喜怒哀乐都围绕着一双高跟鞋展开。我爱高跟鞋，敬请收看。本节目由上海大众汽车全新一代桑塔纳冠名播出。用24小时生活，第25小时思考。我是李磊。虽然我不知道谁最先发明了高跟鞋，但所有女人都应该感谢他。这是当年玛丽莲·梦露穿上那双令她一举成名的金属细跟高跟鞋后发出的感慨。的确，高跟鞋已经成了女人的符号，视鞋如命的女人也不在少数。那么，令女人如此痴迷的高跟鞋究竟是怎么做出来的？今天的这部纪录片将回答这个问题。您将会从一双双高跟鞋中看到全球化对世界的影响，同时也会看到高跟鞋光鲜外表背后的百态人生。My name is Sunny Yang. 我叫杨希娜。I'm 26 years old. 今年26岁。I'm Korean American. 我是韩裔美国人，出生于华盛顿的西雅图。转一圈给我们看看好吗？ I don't think it's neither here nor there, the notch. 我觉得不是很有特色。这个切口可能应该要更夸张一点，把它切得深一些，切到这儿。Should we keep the shoulder seam width the same, or 肩带这部分要保持现在的宽度吗？还是要收进来一点？ Yeah, I think it'd be nice to show more skin. 我觉得要收细一点，多露一点比较好看。Oh, yeah, that's much better. 对，这样好看多了。I think that clothing, like clothing design especially, is a great way of being an artist through three-dimensional form. And the side seems good. Yeah. Yeah, 侧缝这样可以，侧缝可以吗？ Yeah. 好，那就等订单吧。嗯，好了，下一件。Yeah. All right. Next one.Being a designer, it's not a glamorous job. 并不是一个光鲜亮丽的工作。People think fashion's very glamorous, but that's only 5% of the job. 通常人们看到的时尚业的光环，那只是工作的5%。剩下的95%是长时间的努力的工作，以及全身心的投入。而且你必须很有耐心，还需要有时间管理的技巧。
I have 52 pairs of high heels. 52双高跟鞋。In terms of high-end heels, I have about 12 to 15 pairs. I like each one of them for being like unique art pieces. 每一双都是独特的艺术品。To me, that also translates well into why I like designing clothes. It's a form of sculpture. It's a language.When I wear those shoes, 穿上这些鞋的时候，鞋子有一种力量，会让你感觉不同，创造出一种不同的能量。因为我认为这些鞋像是一种艺术品，感觉上你成为它的一部分，把它展示出来。I was always interested in design from an early age. I couldn't stop drawing as a kid. One of the main dreams I had in my life was also to become an art teacher. I think it's really important that children learn art from a young age. Because growing up, I also had an art teacher who opened my eyes up to the world and helped me see it in a different way as well.And I feel like there's nothing better than being able to share that and pass that down to many other people as well. Hello， 送女孩子的静音啊，嘴巴那么大，舌头那么长。我是做鞋子的，已经在鞋业界里面摸索了27年了。这两个都一样哈。这鞋子开了，开了，这个不能钉下去了，这个钉下去已经坏掉了。我们做精品线啊，所有的人都要注意这个事情。你在拆那一台机器已经拆错了，那不是你的工作。武向龙要过来，那要赶快灌冷媒，你知道吗？到现在他们还没有来，你做要做多久？做一天你还做不好？这个事情你们自己没有发现到吗？讲啊，不想发脾气，这是自己的问题，要赶快解决，换了没？这只鞋子做得非常的漂亮。有一点皱，已经够漂亮了。这次鞋子我很满意，可以了。252，我们做的品牌零售市价，欧美高级的是在400-500块欧元，美国那个地方的市价差不多在400块美金、300块美金。代工的价钱应该差不多在高级品牌1/5到1/6。你正常挂出去，眼睛看前面，有没有感觉到左脚有歪一点歪掉？有没有？再挂出去。看到了，好像无止境的在追求，每一只鞋子都要让所有的女性满意，这一种呢？让人家感觉到好像是说这个大老粗去做这种鞋子好像不太对劲，但是其实穿着我们的鞋子感觉到好像其实男人做的鞋子才是最好穿的。
然后这是叫 change， change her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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e， every style shoes chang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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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ucking change。我们家里不如小康，小康你知道，有钱有房，对不对？我想应该是那种很高贵的女人才会穿吧，一天的收入很高很高，好几百万。对代工来讲呢，就是很多的品牌。要什么有什么，想干嘛叫你蹲下你就蹲下。显然与女设计师相比，高跟鞋在这位台商Ben的眼中已经不再只是优雅的艺术品，更是他与外国客户据理力争的筹码，是他的本钱。Ben说他入行20多年来替高级品牌做代工，每天的压力非常大，他必须经常视察工厂的流水线，批评生产出不合格产品的员工，并在极为有限的时间内按照设计师的意思不断的修改和检验产品。而他的梦想是退休后当一个果农，过上平静的生活。Open the box, check the shoes, then if clean, 对不对？马勇。马勇，我一看到马勇就想到我的祖先，我的祖先跟他长得蛮像的。做代工来讲呢，就是很多的品牌，他叫你蹲下你就蹲下，叫你爬你就爬，做到最后是感觉到一点尊严都没有。我想这个好像是不对了，这是以前的事情嘛。One of the girls, he like this. I owe it to you.I'm big than you. I don't like this attitude. So, if possible tomorrow. 我们曾经有一个案子，被要求做18次。争议是靠什么？拿出我们的实力，直接坐下来跟他们讲。This is better. 我们的生产时间不要懂。We need your help. We need meeting with your office again. This is the shoes. Lead time is the.2 months, but we take the fitting, plus we take the fitting, we take the 1.5 months. Then just keep the factory 2 weeks, right? 然后这次就 change, change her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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e, every style shoes, chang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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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ucking change. My young see here, I like here, change a little bit, 1 millimeter.Then, Fernando say, here, a little bit change here. Everybody change. Without a change, he is not a line builder. Fuck. This is unfair. 我们没有办法再保持这个有效的时间，因为所有的有效时间2个月都被他们用光了。我没有时间了。所以这一点呢，我们也希望呢 Fernando, please do me a favor.Okay, we cannot change it too much times again. How can I do? Impossible. Impossible. We cannot keep silent again. Mayo, you agree? Mayo always says yes. I like you. 谢谢 Lando. Thank you. Hey.马上来这里处理，你的鞋子拿开。是要来给你看一看，你吃饱没有？你的养分够不够？放松我自己，关心你，把好的挑出来跟客人一起分享。我想呢，对我们来讲，看这个水好像喝的太多了，回复来当农夫，煮饱了也差不多了，开始来种果树啦，蔬菜啦，所有同事，这个我想呢也是，我们的客人最喜欢你，不应该是说含饴弄孙呐，也是一个帮助大家很多残余价值。这个是退休最主要的梦想。
稻麦壳啊，买回来了，买回来了，对，让它下蛋。刚才我已经跟这些鸡讲好了，我们公司的只要怀孕的哈，怀孕的，通通。我想应该是那种很高贵的女人才会产吧，一天的收入很高很高，好几百万的那种。我羡慕他们有钱，要什么有什么，想干嘛就干嘛。显然，与女设计师相比，高跟鞋在这位台商 Ben 的眼中，已经不再是优雅的艺术品，更是他与外国客户据理力争的筹码，是他的本钱。开始来种。Ben说，他入行20多年来，替高级品牌做代工。每天这个我想呢也是，他必须经常视察工厂的流水线，也是一个批评生产出不合格产品的员工，并在极为有限的时间内，按照设计师的意思，不断地修改和检验成品。而他的梦想是退休后当一个果农，过上平静的生活。这个纸片先拿下去，先刷胶的先拿下去那边弄，啊！这个时候看一下你们鞋子下来的快慢啊，你们速度也自然要紧张，要加快速度。他每一次修鞋子那个地方，啊，一次修鞋子那个地方不要堆鞋子。小康你不知道，有钱有房，对不对？小康他不懂意思。嗯，每个员工的家庭。哎呀，这种翘起来的嘛。把这个先吹干净，现在吹一下，把吹干净。鞋子把它摆放整齐，头朝一个方向。
我从湖南来的，湖南邵阳那边，我很想家。厂里面的鞋子啊，摸了一天都好几百双，是吧？哎呀，这鞋子要是有卖，我买一双该多好啊！我想应该是那种很高贵的女人才会穿吧，她们应该是工资也很高咯，然后又是老板级或者怎么样的才会穿。我认为她们应该是住在美国啊或者什么样那种很发达的国家，然后就是说一天的收入很高很高，好几百万的那种。我羡慕她们有钱，要什么有什么，想干嘛就干嘛。再拿三张纸给我，四张，四张。我的愿望就是将来能够开一间很好的服装店，让人家都很喜欢的，就是那样。